2010年中国城市的房价排行榜近日揭晓了，杭州的房价跃居榜首，新房的均价达到了25840元每平方米，创历史最高。北京以22310元每平方米紧随其后，上海新房的均价下降至19168元每平方米，位列第三。那列第四到第十的分别是温州、三亚、深圳、宁波、广州、南京和舟山。从统计数据来看，2010年的一月到六月份，房价继续保持了快速的增长的势头，排名前20个城市的均价均超过了每平方米8500元。